米迦书第3章，指责以色列的领袖。我讲，雅各的首领，以色列人的官长，着听。恁咸毋知什么是公平，恁厌恶良善，意爱邪恶。恁剥人的皮，剔人的骨。恁食我子民的肉，剥因的皮，割断因的骨头，剁一块一块，亲像要落鼎煮的肉。有一日，恁要求上主，毋过伊袂应答恁。迄时，伊会面越走毋插恁，因为恁有做邪恶的事，有权带我的子民行迷路的先知。上主安尼讲：因的喙若有米通报，就讲平安和平。人若无用米踢因的喙，因就对遐人宣战。所以暝是要到，恁看袂到异象；黑暗要来，恁袂当卜卦。对恁这先知，日头会落去，日时会变暗暝。迄时先见会见效，卜卦的会漏气，因拢黄喙点去，因为上帝无回应。我咧，上主的神，互我充满气力、正义感甲勇气，通对雅各宣告伊的价值，对以色列指出伊的罪。雅各的首领，以色列人的官长，着注意听。恁厌恶正义，颠倒是非。恁用火建入锡安，用罪恶起造耶路撒冷。恁的首领审判时收贿赂，祭司为着工钱假释，先知为着钱过世上帝的指示。因竟然假奉上主的名讲，上主伫咱中间，灾祸袂临到咱。所以，因为恁的缘故，锡安会亲像田园，互人落；耶路撒冷会变做土堆，一个殿的山会变做树林的山峦啊。